如果没像这样抓住伞的边缘，就会开花。这大风雨，就算撑伞也会全身湿。这里是恒春的公有菜市场，唯怕台风持续影响南台湾，民众冒雨也要来采买，备战台风天。怕风越远那个风雨越大，所以马上赶快先出来买，趁现在早上，要不然早有的市场都已经在收了。有时候怕买不到了，那个货可能比较缺吧。可能还会涨价。而防台第一线就属海岸线警戒，我们把镜头转到南湾，因为气象署发布台风危怕海警，沙滩已经全面净空，插红旗公告封闭。可以看到现在呢，因为沙滩管制封闭，所以其实有些水上业者的这些活动的道具、游具等等的，现在呢都是已经绑好的，因为看到了他们的救生艇啊等等救生圈，还有这些衣物的装备等等，其实现在都是放置在这个沙滩沿岸这边。I arrived 1 week ago and I was actually really lucky because it was sunny for 1 week. But since the typhoon arrived today or last night, I decided to leave the south of Taiwan and go back to Taipei. 也有来自新竹的旅客原本要去兰屿，因为船班停驶，决定留在垦丁。台风天对当地观光业仍有些微影响。垦丁凯撒饭店说，有零星旅客因交通考量调整行程，宜湾酒店则退订不到1成。到屏东了，然后那边的民宿才说航班停驶，然后我们就说哦好，那我们就取消好了。已经来这边了，来都来了。唯怕台风来袭，南部风雨可能还会持续增强，越晚感受会更明显，肯定已经全面进入严防状态。